年度的运动盛事，102年的全中运赛美即将登场，所以卫生局特别启动了运动伤害防护员的教育训练，邀请专家来训练县内的物理治疗师跟学校的护理人员，总共52位，除了帮全中运的选手做运动伤害的急救以外，也让运动伤害的防护可以在宜兰向下扎根。卫生局配合即将展开的102年全中运，办理两个场次的宜兰县运动伤害防护员教育训练。第一场次在国立阳明大学附设医院来举行，邀请了国家体院运动伤害博士郑世忠等专家来担任讲师，共有县内的物理治疗师以及学校的护理人员52人来参与训练，届时将投入全中运的运动伤害急救工作。高雄世界运动会的时候有帮忙筹划过整个运动伤害的团队，那这次宜兰县政府要承办全国大专运动会跟全国中等运动会啊，那他们希望我们来帮忙宜兰县这边能够做一些运动伤害的这些专业人员的培训。那我们现在这个团队呢，除了医生之外，最重要的是物理治疗师以及防护员的这个组成。那尤其是物理治疗师的部分呢，他在运动员的赛前跟赛后，他的一些软组织上的处理，他可以，我们希望可以帮运动员达到这个运动伤害的预防跟运动表现的促进。训练的课程包括了运动按摩以及放松技术操作、运动贴扎技术、常见的田径运动伤害以及伤害机转，以及大型运动赛会场边服务规划与随队物理治疗师的职责等等。说像最常见的，比方100公尺的运动员，他在赛前他有可能在运动的平常的训练的时候呢，他没有一些医师人员在帮他做处理，所以他可能他的跑步的时候都靠腿后肌跟臀大肌在用力，那这些肌群长期的训练下来之后，会有一些小的撕裂伤啦，他可能一些肌耐力的训练不足啦，那他肌肉长得也紧绷啦，那可能整个连带到他整个腰部下半背的一些紧绷，造成一些腰部的疼痛。那这种情况，你看运动员他可能就说腰很痛，他就会去拿冰块来冰敷，这其实 OK， 但是其实我们要更好的方法，教他一些简单的拉筋跟一些临场的处理，他马上疼痛感就可以消失，就可以去比赛。所以很多运动员都认为痛就是冰敷，但对，但是还可以更好，所以我们希望藉由这医师人员的协助，可以让他的运动表现可以更好，也预防他受伤。卫生局期望透过运动伤害防护员的立即处置，除了解决运动伤害的问题之外，更可藉由贴扎、按摩以及伸展等方式来协助运动员继续上场比赛，争取佳绩，也让运动伤害的防护工作在宜兰向下扎根。宜兰新闻记者石世民采访报道。